代工厂台积电去年靠着5奈米、7奈米晶圆营运获利持续成长。社会责任报告书中揭露，去年员工整体薪资福利费用攀高到约1408亿元，年度人均薪资福利费用增加到248万元。去年四月也对台湾及海外全体员工进行本薪调整，台湾地区调薪幅度为3%到5%，中国地区7%到8%，其余海外地区也有约3%到5%。作为业界最先进的解决方案 N5 制程技术已进一步扩大我们的客户产品组合。台积电全球员工总体薪酬的中位数约台币181万元，新进硕士整体薪酬高于180万元，也就是硕士毕业工程师平均整体薪酬，包括12个月本薪、2个月年终奖金、现金奖金及酬劳，整体薪酬高于180万元，而直接员工平均整体薪酬则高于100万元，每月平均收入为台湾基本工资的4倍，而总裁魏哲嘉的薪酬则约为中位数的233倍，也就是4.2亿多，羡煞许多人。另一个为员工加薪的还有他，挑战是要60亿。直销电商业绩逆风高飞，今年1到4月营收就破10亿，较去年同期成长230%。东森集团总裁王令玲也宣布，集团从7月开始调涨员工薪资，将按照服务年资加薪2%到7%。厨具商喜特利公司营收降一成，却也逆势加薪2%以上，稳军心。这些公司都成了疫情期间少数逆势调涨薪水的幸福企业。三立新闻，莫祥真、林文富综合报道。